波波星球，记得订阅波波星球泡泡哥哥的频道哦。我是乐意，每天都是星期七，赖在家里学书啦，零点一倍速诺伊。上了和气，电话响起，又在期待的奇迹，不自觉的开始有些紧张，心悸，幻想和你聊什么样的话题，不着痕迹透露会惊讶的秘密。你说你喜欢三女星，而我多了一个鸡，就像 LOVE 去掉一半变萝莉，我在默默等着你，哪怕中年危机。并且订阅波波星球泡泡哥哥频道，留言数最多的学校，泡泡哥哥就会先到你的学校拍摄舞蹈影片哦。记得订阅波波星球泡泡哥哥的频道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